大家好，我是小乔，今天带大家领略一部票房只有550元人民币的超级大烂片《我的武林江湖》。本片讲述了三姐妹如何追求自己梦想的故事。影片一开始，男主作为导演来到姐妹三人的舞蹈团，为舞台剧选择女主角。小表一见男主就喜欢上了她，但在之后的选角过程中，男主却对小白产生了好感。小表发觉后就和小白吵了起来，而此时男主也宣布小白和小表同时出演女主角。姐妹俩重归于好，正当一切都走上正轨的时候，舞台剧的投资方却突然出了问题，舞台剧也面临着即将流产的危机。这时追求梦想的三姐妹找到了团长，表示自己会找投资方。老团长为他们的精神所感动，默许了他们的行为。他们经历了一次次的失败之后，终于找到了投资商，但投资商却提出了很过分的要求。经过一番努力，他们还是拿到了投资。但在公演前夕，小表却辞职去美国结婚，而小白也意外伤到了腿。赶鸭子上架的透明舞蹈功底根本支撑不起女主，直到公演当天，透明还因紧张而上不了台。正当大家一筹莫展的时候，小表回来了，顺利地完成了公演。影片的最后，小表认识了投资商，和他成为了情侣。小白的腿伤完全康复后，又投入了舞蹈事业，而透明则放弃了舞蹈，当上了小白的经纪人。男主则在这一切结束后默默离开，深藏功与名。电影的剧情到这里就结束了，但我的吐槽才刚刚的开始。这电影一开始我就被他草台班子般的片头惊到了，但更无语的还在后面。电影都看一半了，我都还没分清楚三个女主角谁是小表，谁是小白，谁是透明。而我们的男主更是一言难尽，他在女主们的眼中是这样的：长腿欧巴，是姐们都别跟我争啊！而在我眼中是这样的：长腿欧巴，纳尼？这张脸油得我一天都没吃下去饭，油也就算了，娘我就忍不了了，你这喵喵拳是怎么回事呢？由此我得出了一个结论，这剧组分明是集体选择性失明了呀。还有时不时的尬舞是怎么回事？就这两步道，小白你这羞耻的台词是怎么说出口的？我为舞蹈而生。难怪豆瓣上都没有这部电影的评分，真的是硬生生把励志片拍成了搞笑片呀，连温柔的小乔都忍不住疯狂吐槽了呢。今天就先到这里吧，咱们下期再见。